生在东方，其他的晚霞光。他不会也为自己找你黑嘴吧？都说这些歌是网红唱火的，但你知道原唱有多牛吗？一开口分分钟吊打。老师依旧是不给翻唱留活路啊！网红葛漂亮把这首《你》唱翻红以后，不少网友就在吐槽，他把这首霸气外露的歌唱出了半死不活的感觉。我没有那种力量，向往却终不能忘，只等到漆黑夜晚。梦一回那曾经心爱的姑娘，梦山连着山外山，月光洒下了香水盘。千万网红唐毅翻唱的这首《麝香夫人》一发布就收获了200万点赞，但一对比原唱林花就显得毫无感情，全程只靠吼啊。万水永不寂寞，梦山连着山外山，月光洒下了香水滩，有没有人能告诉我，可是苍天对你在呼唤。叮咚，我有一个秘密悄悄告诉你，欢迎你来到天堂入口。周深的天堂岛之歌虽然经常有网红翻唱，但我愣是没看到有人敢挑战这首歌的高音，不知道是怕被秒杀还是根本唱不上去。不知道为什么西腔莫名在网红歌手圈掀起了一阵热潮，不管武家坡还是黄梅戏统统翻唱了个遍。至于好不好听，我只能用那英老师的话来说，隔行如隔山，这是我对他的劝告。为救李老